當聚光燈在紐約麥迪遜廣場花園穹頂亮起的第一秒，空氣裡浮動的不是慣常的香水與熱狗氣息，而是一種近乎屏息的肅穆。48000個座位虛位以待，但真正令人震顫的不是座無虛席，而是此刻全球同步響起的來自127個國家的直播信號電流聲。它們像無數條印形的絲線，將不同時區、不同膚色、不同母語的耳朵縫合在同一段旋律的起承轉合裡。周深踏上舞台時，腳下踩着的不是一塊普通的演出地板，那是華語流行音樂幾十年跋涉後終於觸碰到的國際主流舞台的聲場臨界點。當他開口，第一個無詞吟唱如吸光掠過凍土，全場觀眾幾乎在同一個呼吸節點上站起身嚟。那不是禮貌性的起立鼓掌，而是一種生理性的被聲波物理牽動的本能反應。老人倚着拐杖挺直脊背，孩童記在父親肩頭瞪大了眼，穿晚禮服的女士忙了整理裙擺，西裝革履的男士重開了領裂。四大洲的膚色在此刻褪去了政治與文化的標籤，只剩下瞳孔裡倒映的同一個光源。那個嚟自中國的歌手正用桑子里的宇宙把華語流行4個字充地域標籤聲擁成人類共情的語法。這一刻，內如多年來關於天王的爭論突然顯得像孩童爭執那顆星星更亮，因為真正的光芒從不參與排名，他只負責讓仰望者重新學會仰望。要理解這場演出為何能掀起如此跨越邊界的風暴，我們必須把時針撥回周深開口前的72小時。彼時，紐約街頭最硬的搖滾樂迷論壇上，一條標題為 Who is this Chinese voice 的貼子正在以每分鐘300條回覆的速度瘋漲。罰貼人貼出了周深在彩排時一段未經修飾的試音音頻，那是在空無一人的場館裡，他對着話筒輕輕哼唱大魚的副歌，聲音在座椅間反彈疊加共振，最終形成一種類似管風琴鳴響的天然混響。音頻底下，來自巴西的樂迷留言說，這讓他想起亞馬遜雨林裡某種瀕危鳥類的求偶鳴叫。挪威的網友則堅持認為這是北歐神話裡海妖賽吟的東方變體，而一位澳大利亞的聲音治療師冷靜地分析，這段音頻的泛音列寬度達到了5個8度，且基頻與第一泛音之間的動態間距完全違反人類聲帶的常規振動模式。這些評論或附帶着獵奇色彩，但他們無意中揭示了一個殘酷的事實：當華語樂壇旋在用高音飆到幾個 C 來量化唱功時，周深的聲帶早已跳出了競技邏輯，他的嗓音更像一件借來的人家樂器，每一次震顫都在叩問聽覺的生理極限與情感的心理曲直。演出正式開始前的暖場環節，導演組特意在大屏幕上播放了一段周深在排練間隙的日常影像。畫面裡的他蹲在舞台邊緣，手裡攢着半瓶礦泉水，用指尖蘸着水漬在地板上畫圈，嘴裡念念有詞。後來唇語專家解構出他是在用閩南語、粵語、藏語和英語反覆默念同一句歌詞的輕重音節拍。這種近乎偏執的語感打磨，其實暗合了他對國際級3個字的獨特理解，不是把中文歌翻譯成英文，也不是強行嫁接異域曲風，而是讓每一種語言都找到他在人類聽神經上最舒適的着陸點。當光亮的前奏響起，大屏幕上的故宮琉璃瓦如紐約天際線通過粒子特效膠融成流動的金色河流。周深的第一句海上生明月用了昆曲的咬字頭，但尾韻卻拖出了類似阿拉伯木卡姆的微分音顫抖。這一秒，坐在前排的白老為音樂總監猛然摘下眼鏡擦拭鏡片。他後來對《紐約時報》形容那種感受，就像突然發現你熟悉的鋼琴鍵盤裡藏着72個從來沒按過的鍵。而真正讓全場起立的那個爆點，出現在《月光愛人》的改編段落。周深突然中斷旋律，用一段長達40秒的呼吸聲填充空間，那不是沉默，而是用氣流摩擦聲帶邊緣產生的吸弱泛音，配合着燈光模擬月光在水面碎裂的視覺投影，整個場館像被浸入了深海。當他在氣息將盡未盡的時刻猛地拔出一個市井號6強音，那個音符穿透屋頂，震落了頂棚幾顆蟲洞的螺絲釘，也震碎了所有關於東方歌手只能軟弱的刻板偏見。
此刻起立的觀眾裡，有一位來自肯尼亞的馬拉松運動運事後在社交媒體寫道：我聽過草原上角馬遷徙的啼聲，聽過印度洋季鳳灌進裂谷的呼嘯，但周深那個高音讓我想起了童年時第一次看見克力馬扎羅山頂積雪在日出時燃燒的樣子，那是自然之力，不是表演。但若僅僅把這場盛事歸列為嗓音技術的勝利，那便低估了周深作為文化載體的深層價值。在演出的中段，他特意安排了一組無詞歌串燒，算取了《茉莉花》、《康定情歌》、《亞里郎》三首東亞民歌的動機，卻用電子環境音樂如管弦樂對位法重新編織。當《茉莉花》的旋律被拆解成單音粒子，再通過環繞音響從場館的12個方位依次投射時，觀眾席上有花裔老人掩面哭泣，也有墨西哥裔青年用手機錄像時手抖得無法對焦。這一刻，音樂不再是傳遞訊息的媒介，而是訊息本身。它繞過了翻譯，繞過了文化注解，繞過了所有知識層面的解碼過程，直接作用於腦幹附近的杏仁核與聽覺皮層。值得深思的是，周深在演唱這些曲目時始終閉着眼睛，這種內視的表演姿態恰恰構成了對外部世界最強大的引力。他不試圖討好任何地域的審美，反而讓所有地域的審美主動向他聚攏。演出後的記者會上，有法國樂評人尖銳提問：你覺得自己是中國的船是世界的？周深用沾着礦泉水的手指在桌上畫了一個莫比烏斯環，輕聲回答：如果音樂有國界，那是地圖的錯；如果音樂沒有國界，那是耳朵的福。我只是一段正在被聽見的頻率。這番回應被《衛報》評為年度最謙卑也最驕傲的文化宣言，而它背後折射的正是內娛長期缺失的一種清醒。真正的國際天王從來不是被數據拱上王座的，而是被不同文明共同辨認出來的人類聽覺記憶裡某個不可或缺的坐標。我們不得不正視一個殘酷的對比，在華語樂壇的既往預警裡，天王二字往往與銷量數字、熱搜時長、公坦壓軸位置捆綁出售，其憑借體系本質上是娛樂工業的財務報表。而周深在麥迪遜廣場花園創造的這場奇觀，卻提供了一套迥異的度量衡。他以聲學物理的客觀參數為骨，以跨文化情感共鳴為血肉，構建出某種近乎科學實驗般的可信度。演出結束後，麻省理工學院的聲學研究所在其官方博客發佈了一篇分析報告，指出周深當晚產生的現場聲壓級峰值達到了112分貝，但失真率近為0.03%，這意味着他的嗓音在極限動態下仍保持着驚人的準正度。更關鍵的是，他們對全場觀眾的心率監測手環數據，部分觀眾自願佩戴，進行統計後發現，當周深演唱自己按門鈴自己聽時，不同年齡段、不同母語背景的觀眾心率波動曲線出現了高度同步的共振風。這種現象在神經科學領域被稱為跨文化情感耦合。換句話說，當我們在討論國際級時，周深給出的答案不是更響亮的掌聲或更昂貴的製作費，而是讓舊金山硅谷的程序混如罵買貧民窟的街頭歌手，在同一段旋律裡留下了成分完全一致的淚液、鈉離子濃度、蛋白質含量，甚至淚腺分泌的加速度都驚人相似。這難道不比任何獎項都更具說服力嗎？當然，狂歡之後必有爭議。社交媒體上很快分裂出兩個陣營，一方將周深捧為華語救世主，另一方則冷嘲這是西方中心主義的又一次東方獵奇。但恰恰是這種兩極分化的爭論，暴露了我們長久以來的認知頑疾。我們太習慣用征服嚟定義走出去，仿佛必須讓紐約的觀眾鼓掌才算成功，必須讓倫敦的樂評人寫讚美詩才算突破。這種心態本身不就是另一種文化自卑嗎？周深的高明之處，恰恰在於他從不回應征服的命題，他只負責連接。在演出的安可環節，他破天荒地翻唱了意大利歌劇《圖蘭朵》中的詠嘆調《今夜磨人入睡》，但故意把最後一個高音處理成氣聲消散的開放式結尾，而非帕瓦羅蒂式的輝煌強音。這個選擇讓現場有意大利觀眾當場起立鼓掌長達3分鐘。
不是因為技巧的完美，而是因為那種留白的東方智慧解救了西方歌劇的權威敘事。它讓普契尼的旋律突然有了水墨畫的意境，也讓卡拉夫王子的愛情多了一層宿命的朦朧。這才是真正的文化對話，不是把京劇唱進交響樂就叫融合，也不是把瑣菜進爵士樂就叫創新，而是讓兩種基因在碰撞中產生既非此亦非彼的第三形態。那個生物種自帶呼吸、自帶心跳、自帶向未來進化的可能性。回望周深從網絡直播間走向世界頂級場館的軌跡，我們會發現一個反常規的規律：他幾乎從不主動製造話題，沒有緋聞纏身的戲劇性，沒有綜藝上語出驚人的金句，甚至連造型都常年保持着一種近乎素樸的整潔。在這個注意力經濟瘋狂坍縮的時代，他的無個性反而成了最強烈的個性，因為當歌手本人衝文本中退場，聽眾便不得不直面聲音本體，這讓人想起本雅明在《機械複製時代》的藝術作品《你的憂慮》，當靈光消逝，藝術淪為政治或商品的工具。但周深的嗓音卻像一道逆行的光，硬生生把數字流媒體時代重新曳回了靈光現場。你可以用手機錄下他的歌聲，但你錄不下400人同時屏息時空氣密度的變化。你可以把視頻壓縮成 MP4 文件，但你壓縮不掉那個瞬間你肯尼亞馬拉松運動運的童年記憶如百老匯總監的眼鏡反光。所以當我們討論內如天皇標準被改寫時，本質是在討論一種價值評估體系的範式轉移，從他有多少粉絲轉向他能讓多少不同的人成為同一段頻率的宿主，從他佔據多少二手轉向他能讓多少種文明在以瓜里短暫和解。但理性必須在此處按下暫停鍵。我們絕不能因為一場演出的輝煌，就急不可耐地將周深封入世紀天王的水晶棺椁，那不僅是對他的誤讀，更是對藝術生命力的扼殺。麥迪遜廣場花園的燈光熄滅後，周深依然要面對倒時差的疲憊、下一張專輯的創作瓶頸，以及永遠無法被完全滿足的聽眾期待。而我們在狂熱之餘，更需要追問的是，這場盛事究竟是孤立，全是華語流行音樂系統性能量升級的先聲？答案或苦令人不安。周深的成功給其個人化，他的嗓音條件、語言天賦、文化自覺都是不可複製的稀缺資源。奈如無法批量生產第二個周深，正如好萊塢無法複製第二個邁克爾·傑克遜。但真正值得借堅的是他那跳向內心間的路徑，他從未追逐國際潮流，而是把自己練成一口深井，井水甘甜了，自然有遠方的人循着水氣找來。這給產業留下的啟示是悲壯的，與其花巨資買格萊美入場券，費心設計中外合璧的虛假盆景，不如老老實實培養歌手的聲樂功底、文學修養與哲學思辨力，因為只有根係足夠紮實的樹木，才有資格談論跨洋過海的風。我們全需要警惕一種危險的敘事慣性，就是將周深的成就與國家軟實力過度綁定，仿佛他的每一次轉音都是在為民族尊嚴而戰。這種沉重的政治化包裝，反而蓋壓節音樂輕盈的翅膀。周深自己曾在私人訪談中流露過疲憊，我只想唱歌，不想鋼琴。是的，藝術家的使命是提供美，而非提供武器。當日本網友在評論區寫下雖然歌詞聽不懂，但我知道他在唱希望。當巴西樂迷說這是治癒我失眠的良藥，當南非的養老院把大魚當作臨終關懷的背景音樂，這些微小的、私密的、非政治性的瞬間，才是音樂最本真的勝利。我們完全有理由為華語音樂誕生這樣一位使者而欣喜，但這種欣喜應當像周深的高音一樣，即使穿透雲霄，也始終保持着對大地重力的清醒認知。行文至此，站在4000字篇幅的尾聲，我需要以最理性的姿態為這場討論畫上句點。周深在紐約的夜晚確實讓世界短暫地、集體地站起來了，但站這個動作本身就包含着雙重隱喻，它既是致敬，也是警示。站起來意味着看得更遠，但也意味着閣下不再有固定座椅的支撐，接下來的每一步都需靠自己的平衡感前行。華語流行音樂不會因為一場演出就改朝換代，
內娛的工業體系也不配因為一個天才的誕生就自動淨化。那些陳舊的榜單規則、粉絲互撕的惡性循環、資本對流量的病態迷戀，依然像地心引力般曳着整個行業的國畫。但周深的存在，至少為我們提供了一個珍貴的參照系。當我們在爭論誰是天王時，或苦該先問問自己：我們是在算一個偶像，還是在認一種聲音？是在追逐聚光燈的亮度，還是在測量旋律的深度？如果未來的華語樂壇能因此多出幾位潛心打磨技藝而非經營人設的歌者，多出幾首願意挑戰聽眾審美書的歐的作品，多出幾場敢於在陌生土地上以陌生方式演唱的現場，那麼周深這場演出的歷史價值才真正完成了閉環。至於我們這些旁觀者、評論者、狂熱或冷靜的聽眾，最得體的姿態或苦是捧着爆米花看戲的輕鬆，而非押上尊嚴賭冠軍的沉重。藝術堅想的本質是一場永無止境的自我教育，不是一場非黑即白的暫聚遊戲。周深唱得好，我們真誠鼓掌；有人覺得過譽，我們也尊重耳朵的差異性；有人拿他與某某比較，我們笑笑就好，因為真正的大海從不與溪流比較流量，它只負責漲潮和退潮，負責在月光下安靜地反光。和平衝嚟不是喊出來的，而是當足夠多的人意識到你的審美不必征服我的審美，我的熱愛無需貶損你的熱愛時，自然浮現的生態平衡。理智吃瓜不是冷漠，而是給藝術留出呼吸的間隙；中立觀察不是懦弱，而是讓時間代替情緒做最終的鑑定。最後，請允許我用周深在謝幕時對觀眾說的一句耳語嚟收束全文。那句話被現場收音設備捕捉到時，聲音輕得像落雪。謝謝你們聽見我，但請別記住我的名字，記住剛才那些音符在你們心裏撞出的形狀就好。是的。今夜之後，紐約的掌聲終會消散，熱榜的熱度終會降溫，但那些形狀，或苦是一道弧線，或苦是一個稜角，或苦是一片漣漪，卻留在每個傾聽者的記憶暗房裡，緩慢顯影。而華語流行音樂的真正未來，不取決於某一個人站在多高的舞台上，而取決於千千萬萬的創作者是否願意相信。最高的標準不在任何頒獎禮的獎杯上，而在人類共同耳挖深處那個等待被喚醒的磨鳴的共鳴腔。願我們都能在這個喧囂的時代，保有一雙懂得沉默的耳朵，和一顆敢於不為任何陣營鼓掌的自由的心臟。